欢迎再次观看900新闻。今天是中国当地时间11月22日，有自称山西太原的当地民众提供资讯显示，当日下午50许，山西太原尖草坪区一家名为太原江阳化工发生爆炸，当时自己正在家里2层窗户沿看外面了。突然巨响，房子震动了，吓懵了。我妈说她在1层，以为房塌了，让我爸去2层看我，结果我爸直接跑出门了。我妈跑上楼看我的，然后发现我养的蜜蜂又死了。本来以为吓晕了，但是等了好久还是没活过来，哭。还有的人反馈提到自己屋顶被震裂，玻璃被震碎，附近有人沿震碎的玻璃划伤，一座厂房上空冒出滚滚浓烟，进入蘑菇影一般。目前不知道到底有多少人死亡。提供了现场的画面显示，随着一声轰隆的声音后，就只见大黑烟滚滚直冲上天。另外一些镜头显示，有大量的消防车急忙前往涉事地点。针对此事，当地官方媒体大河报在当日的报道中提到，11月21日，太原尖草坪区江阳化工厂发生爆炸。视频显示，现场有浓烟升腾而起，周边居民玻璃窗被震碎。大河报记者采访当地政府工作人员及应急管理局得知，江阳化工厂发生爆炸，目前已派人去现场处理，大火已被扑灭，伤亡情况未得到消息。根据此前报道，2021年9月2日，江阳化工厂也曾发生爆炸，有个别职工轻伤，无人员死亡。据悉，有关江阳化工厂，中国的网络资讯显示，山西江阳化工厂是隶属于中国兵器工业集团公司的骨干精工企业，是国家一五期间投资新建的156项重点工程35个武器和军事物资工程之一。建厂以来，为国防事业和国家的经济建设做出了辉煌的贡献。山西江阳化工厂地处太原市尖草坪区，拥有32.5公里的自备铁路，交通运输便利，动力资源丰富，通信事业发达。工厂占地面积488万平方米，其中各类专业技术人员1300人。经过全体员工多年的奋斗，工厂现在已形成以军品、民爆为主的主系列产品格局。